心无止境，文达天下。您现在收听到的是美国中文电台新闻快车道。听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4月6号星期四，我是主持人肖芳，欢迎收听正在直播的新闻快车道节目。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有：圣拉斐尔启动一项新无家可归应对计划，旧金山将推出更多无人驾驶出租车，拜登政府公布阿富汗撤军报告，说川普有很大责任， IRS 公布新改革计划，习近平分别会见法国总统和欧盟委员会主席，中国驻欧盟大使称中俄关系无上限，只是修辞而已，朝鲜将韩美联合军事演习定性为前所未有的侵略战争演习，以色列军警与巴勒斯坦民众再次在阿卡瑟清真寺发生冲突。下面请听今天节目的详细内容。首先来关注湾区新闻。本台记者陈永清4月6号旧金山综合报道。据 ABC 7号台新闻消息，一项新的无家可归应对计划已在圣拉斐尔启动。这项名为全民专业援助 SAFE 计划将为警方提供对一些初级紧急呼叫的替代响应。这个计划是一个由两人组成的危机应对小组来代替警察处理精神疾病和无家可归问题电话。圣拉斐尔警察局局长甘宝正在担任联络人，将全民专业救援纳入警局。他希望全民专业援助团队将协助处理这些电话，进而缓解警力，同时帮助缓和初级事件。本台记者张苗4月6号南湾综合报道。据圣何西水星报消息，圣何塞和奥克兰国际机场的旅客旅行活动继续回升，然而这两个航空枢纽的客流仍然远远低于新冠病毒爆发前达到的高度。根据圣何塞国际机场网站上的消息，2月份圣何塞国际机场的旅客吞吐量略高于 82.18 万人次，比2022年同月增长 34%， 而奥克兰国际机场在2月份接纳了略多于79万4300名乘客，与2022年2月相比增长了 19%。 本台记者陈永清4月6号旧金山综合报道。据 ABC 7号台新闻消息，两项开拓性的网约车服务正在走向大众，现今他们正等待监管部门的批准，将以全天候在人口最稠密的城市运送乘客。如果通用汽车的子公司 Cruise 和谷歌属下公司 Waymo 在年底前实现目标，旧金山将成为美国第一个拥有两个无人驾驶出租车服务的城市，与优步、Lyft 和传统出租车竞争，而所有这些都是依靠人类来控制车辆。但 Cruise 和 Waymo 仍然必须绕过潜在的障碍，包括对他们车辆意外停止造成堵塞的投诉。在整个旧金山推出无人驾驶服务的努力正在成为以加州为中心扩展的第一步。该州目前登记了超过3500万辆车辆。本台记者张苗4月6号南湾综合报道。据圣何西水星报的消息，湾区红木城当局称，上个月在一夜之间多达8个汽车催化转换器被盗，三名嫌疑人中有一人可能携带 AK-47 式突击步枪。红木城警方4月6号周四公布公共安全公告，敦促居民如果目睹正在进行的催化器盗窃案，请拨打911，而不是挺身而出，将自己置身于一个潜在的危险境地。继续来关注美国新闻。
国税局 IRS 周四公布了一项800亿元的计划，将提高数字化服务水平，为该机构所进行的雄心勃勃的改革计划奠定基础。IRS 期待已久的改革是拜登经济议程的核心，该议程旨在减少美国7万亿元的未征收税收的数量，并将这些资金用于应对气候变化、抑制处方药价格和支付民主党看重的其他举措。应财政部长耶伦的要求，周四发布的报告提供了有关 IRS 如何改革的新细节，以及在未来10年内使用额外资金的计划。这包括更换过时的技术，引入新的系统，让纳税人更容易获得自己的财务信息，更容易与国税局沟通，以及在申报时纠正错误的新方法。周四，拜登政府在一份报告中承认，本应在2021年阿富汗战争结束时更早地开始从喀布尔撤出美国人和部分阿富汗人。当时的民意调查显示，只有不到 40% 的美国人支持他处理撤军的方式。拜登最终要求对撤军进行自上而下的审查。根据一份长达12页的审查报告，拜登政府官员试图将大部分责任归咎于拜登的前任川普，指责川普政府仓促与塔利班达成协议，但在2021年春天未能制定后续计划。拜登政府官员们也承认，塔利班占领该国的速度如此之快，以及在有关风险的沟通方面犯了错误。今年前3个月，美国各地裁员人数激增，达到27万人，是去年同期裁员人数的4倍多。CBS 新闻称，这表明在联储努力抑制通货膨胀的大背景下，劳动力市场正在走向疲软。根据统计，2023年第一季度各公司宣布裁员27万人，是去年同期的4倍多。根据劳工部周四刚刚发布的调整后数据，截至4月1号当周，全美首申失业救济金人数从1月份的约20万人上升到3月底的24万人以上，高于预期。心无止境，文达天下。您现在收听到的是美国中文电台新闻快车道。欢迎继续收听新闻快车道，我是肖芳，下面关注中国新闻。北京时间6号下午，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人民大会堂同赴华进行国事访问的法国总统马克龙举行会谈。习近平在会谈后表示，关于乌克兰危机，中方坚持促劝和促谈。一位法国外交消息人士在两位领导人1.5小时的会谈后说，总统和习近平同意努力工作，以加速结束战争，并在充分尊重国际法的情况下开启谈判。法国外交消息人士没有详细说明中国是否表示立场发生变化，但表示双方同意举行进一步会谈。消息人士称，习近平还表示，他准备在他合适的时间致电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乌克兰马克龙还敦促中国不要提供俄罗斯可以在其乌克兰战争中使用的任何东西。法国政府6号在一份声明中称，在法国总统马克龙对中国进行国事访问期间，法国和中国在能源领域签署了几项合作协议，特别是核能和风能。法国政府表示，法国国有电力公司和中国广核集团有限公司都是核电厂的主要运营商，他们已经签署了一项协议，以更新他们的长期合作伙伴关系。法国国有电力公司还与中国能源投资集团公司签署了海上风电交易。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6号在北京会见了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
习近平强调，中欧双方要加强沟通，建立正确的相互认知，避免误解误判。中欧要聚焦合作，互利互赢，支持经济全球化，贸易自由化，就经贸合作中的问题深入对话沟通，通过协商达成双方均可接受的安排。中方是欧洲解决能源、通货膨胀等挑战、提升竞争力的重要伙伴，欢迎欧方继续分享中国发展红利。在与习近平会面时，冯德莱恩警告，中国如果向俄罗斯提供武器，将严重损害双方关系。同时希望中国不要直接或间接向俄罗斯提供任何军事装备。冯德莱恩欢迎习近平表示愿意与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举行会谈，认为是一个积极的信号。据路透社报道，中国驻欧盟大使傅聪6号对《纽约时报》说，中国没有站在俄罗斯一边，中俄友谊无上限的说法只是一个修辞手段。傅聪说，中国没有向俄罗斯提供军事援助，也没有承认其吞并乌克兰领土的努力，包括克里米亚和顿巴斯。根据《纽约时报》报道，傅聪在采访中表示，外界误解了中国与俄罗斯的关系，他暗示中俄的关系可能并不像他们的领导人曾经在声明中所宣称的那样无上限。傅聪说，我知道人们专注于两个领导人之间通话的问题，习近平主席没有与泽连斯基通话，并不意味着中国在乌克兰问题上站在俄罗斯一边。台湾领导人蔡英文5号在洛杉矶里根图书馆会晤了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两人会后共同发表谈话。蔡英文感谢美方坚定支持，让台湾人民不孤单。他数次提及里根，强调在面对这世纪独特的挑战时，要谨记奠定台美坚实关系的原则，不忘里根传承的意志和教训。麦卡锡表示，美国与台湾人民间的友情比以往都更牢固。这场会晤是台湾领导人首次在美国本土与美国政坛第3号人物会面，也是台美1979年断交以来第3度美国众议院议长与台湾领导人会谈。中国在蔡英文与美国众议长麦卡锡会面之际，宣布启动在台湾海峡中北部联合巡航巡查行动，内容包括登船检查台湾的船只。台湾表示不会合作，并称将被迫采取相应措施。据路透社报道，中国福建海事局5号在其微信公众号上表示，在台湾海峡中部和北部地区开展了为期3天的特别联合巡逻和检查活动，其中包括登船行动。台湾交通部海事港口局5号晚些时候发布声明表示，已就此举向中国提出强烈抗议，并表示已通知相关航运业者，若遇大陆方面的此类要求，应予以拒绝，并立即通知台湾海警提供协助。台湾国防部6号称，中国当天向台湾周边水域派出了3艘军舰，中国一架反潜直升机也越过了台湾的防空识别区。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6号说，美国和台湾密谋加强关系，严重损害了中国的主权，向台独分子发出不良信号。他6号在例行新闻发布会上说，中国将采取坚定有力的措施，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中国人民银行6号表示，要进一步提高数字人民币研发试点攻坚能力，更好统筹发展与安全。人行在网页上刊登的新闻稿指出，将稳妥推进数字人民币研发试点，持续完善顶层设计，积极探索应用创新。
人行一月上旬公布的数据显示，截止去年12月底，流通中数字人民币余额136.1亿元。继续来关注国际新闻。朝鲜朝中社6号发表评论文章，将韩美联合军事演习定性为前所未有的侵略战争演习，强调朝鲜拥有战争遏制力，将以更具攻击性的行动来回应。文章批评美国海军尼米兹号核动力航母参加的韩美日反潜演习和搜救演习是危害世界和平的恶性肿瘤，无论在好战性质还是在规模和强度上，都是前所未有的侵略战争演习。只要有理性和常识，就不难看出朝鲜半岛紧张局势加剧归咎于谁。韩国外交部朝鲜半岛和平交涉本部长金建6号在首尔分别与美国对朝特别代表金盛以及日本外务省亚洲大洋局局长船越建玉会面，共同评估朝鲜半岛局势以及商讨北韩核问题的应对方案。以色列军警和巴勒斯坦民众5号深夜再次在耶路撒冷旧城的阿克萨清真寺发生冲突。报道说，以色列军警试图驱赶停留清真寺内的巴勒斯坦人，并发射催泪弹和震撼弹。以色列警方说，几十名年轻人将石头和烟花带入清真寺，并试图将自己锁在寺里面。目击者指出，有人向警员扔掷物品。巴勒斯坦红星月会说，至少6人受伤。双方在同日凌晨也曾经发生冲突。以色列警方拘捕或驱离超过350人。巴勒斯坦方面说，当时有几百名在斋戒月祈祷的信徒聚集在寺内，以色列警方强行以武力驱散。阿拉伯联盟当天强烈谴责以色列警方突袭耶路撒冷的阿克萨清真寺，认为这是危及地区稳定的行为。负责调查去年北溪天然气管线爆炸案的瑞典检察官6号表示，目前仍不清楚谁应为这起事件负责。法新社报道，去年9月底，丹麦波河木岛附近的两条北溪海底管线发现四处外泄，已遭蓄意破坏。俄罗斯因入侵乌克兰遭西方制裁，俄罗斯随即切断对欧洲的天然气供应，疑似进行报复。连接俄国与德国的北溪1号和2号管线因此成为地缘政治紧张局势焦点。北溪天然气管线爆炸案发生后，美国与俄罗斯皆否认涉案并互相指责。鉴于俄罗斯入侵乌克兰，拉脱维亚国会5号表决决定明年起恢复青年男性义务役，以因应区域安全风险，待总统同意即可生效。拉脱维亚于2004年加入北大西洋公约组织，数年后废除义务役。自2007年以来，欧盟成员国的军队是由职业军人和周末在步兵团兼任的志愿国民兵组成。拥有不到200万人口的拉脱维亚，东面与俄罗斯相邻，东南面与白俄罗斯相壤。目前只有7500名现役军人和国民兵，另有1500名北约兵力支援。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5号通过发言人发表声明，对塔利班决定禁止阿富汗妇女为联合国驻阿富汗办事处工作予以强烈谴责，并强调了女性工作人员对联合国开展行动起到的重要作用。
古特雷斯明确指出，塔利班的这一决定侵犯了妇女不可剥夺的人基本人权，违反了阿富汗在国际人权法当中应当履行的义务以及不歧视原则，而这正是支撑联合国宪章的一个核心原则。他表示，女性工作人员对于联合国开展行动来说至关重要，包括提供拯救生命的援助在内。执行塔利班的这一决定则将危害到阿富汗人民，因为在他们当中有数百万人需要援助。沙特阿拉伯外交大臣费萨尔以及伊朗外长阿卜杜拉西扬6号在北京签署联合声明，两国宣布即日起恢复外交关系。有分析认为，两国外交关系的恢复可能会使美国的亲密伙伴沙特与伊朗走到一起，从而扰乱中东以及其他地区的地缘政治。伊朗是美国的长期敌人，华盛顿及其盟友视之为安全威胁以及全球不稳定的根源之一。印度央行出乎市场预期维持利率于 6.5 厘不变，货币政策委员会6号一致决定维持利率不变，市场原先预期加息 0.25 厘。印度央行说正密切关注近期全球金融动荡的影响。印度央行表示，政策立场仍然集中于撤销宽松上，可能考虑在必要时进一步加息，而暂停加息的决定只适用于这次会议。印度央行表示，对抗通胀必须继续，重申目标要将通胀率降至 2% 至 6% 范围。据日本军方的官员表示，一架载有10人的黑鹰 UH-60 直升机6号下午在冲绳县宫古岛附近从雷达中消失，机上有2名飞行员、2名机械师和其他6名乘客，包括一名日本陆上自卫队的将军。日本陆上自卫队队长森下泰臣说，已经发现一个似乎是航空器的一部分的物体，目前还不知道它是否与正在寻找的直升机有关。日本首相岸田文雄说，现在第一要务是拯救生命。今天节目最后时间来关注股市行情，标普500上涨14.64点，涨幅0.36%，报收4105.02点。道琼斯工业指数上涨2.57点，涨幅0.0077%，报收33485.29点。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上涨91.09点，涨幅0.76%，报收12087.96点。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快车道节目，由肖芳编辑播报，感谢收听。